佛莲，恳请师尊相助。你有何事相求？您放心吧，弟子已经找到了对付扶摇的办法，恳请师尊赐予迷心术，他很快就会成为您的仆人，而我也会得到想要的权利，您想要的，我想要的，很快都可以实现。扶摇姑娘，姑娘不必担心，奴婢只是受人之托才来此处找您，希望姑娘随我去见一个故人。你的主子可是佛莲公主？嗯。罢了，你在此处点名我的身份，就是要挟我不得不去见他。奴婢不敢，只因我家主子如今出入不便，只能以此相邀。说起来我也许久没见他了，就麻烦你带路吧。您这边请。大王女，坐。太子来了我们玄机之后，一直没有来得及好生招待，今日送些玄机的珍玩玉器过来，您看着有喜欢的就留下。怎么没见到宗先生啊？大王女，你是来找我还是来找宗月啊？若我说为了宗先生才来找的太子殿下，殿下是否会不高兴？那就看接下来我们两个聊得高不高兴了。好一个无极太子，果然是事事算计啊。太子殿下想聊什么？我听说你有一个姨母叫做凤琪。听谁说的？是真是假？您都知道了，干嘛还来问我？这是要给我下套，还是要给我使绊子？你母王不是重病，而是中毒。你不知道？太子，你什么意思？莫非觉得是我有意加害他？这里是玄机，纵然你是什么天权太子，也得矮上三分。我玄机内政，容不得你一个外人翻云覆雨，随意干涉。别着急，如此心浮气躁，沉不住气，如何能够找到下毒的凶手？又如何能成绩大同？倘若你当真是为了玄机，那就该静下心来，好好喝完这杯茶。月卓渊与玄机之间的存亡关系，我比谁都清楚。基于我的立场，自然不希望月卓渊有任何的异动。这一点上，你我二人是完全相同的。你想说什么？我希望你配合我查明真相，力保月卓渊的安定。玄机与五州各国，与你天权皇城生死相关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你若是这么说，我信你。料想着下毒之人必定是针对王位而来，你也不希望王位落入他人之手吧？如果是这样，那你就好好想一想，有什么样的人会在这个时候不择手段、不计后果的下毒伤人。一定是那个贱人。Thank you.
妹妹终于来了，佛莲等候多时。姐姐好久不见啊，近来可好？不知姐姐最近又拜了多少寺庙，救了多少人？妹妹，你还在记恨我呢？当初种种都是佛莲的错，虽然我也一直被长孙平庸所骗，一切都是身不由己，可我知道我错了，就是错了。如今我请妹妹来，正是要还妹妹一个道歉。道歉？姐姐好一句轻轻巧巧的道歉，当初若非我命大，现在应该已经在阴曹地府了，姐姐怕是要烧纸才能让我听得到。佛莲深知当初种种实难弥补对妹妹的亏欠，可如今你看，我虽是玄机二王女，如今却被囚禁在此，生死未卜。我回想往事，回想当时妹妹对我一片赤诚，可佛莲却做了那样的糊涂事，实在是悔恨交加。这件器物还请妹妹收下。我为何要收你东西？在我们玄机，每一个王仪背后都会有一尊属于自己的如意，这如意不仅代表着尊荣地位，更使所有者经脉气血相通，这个就是我的凤凰如意。我想把它交给你，便是把我所有的尊荣交由你处置。我不奢求你对我的原谅，但我这么做多少能让你看清我的真心，多少能减轻一些我的愧疚。我不相信你说了这么多就只是为了一句道歉。除了求得你的原谅，我别无所图。我知道妹妹对我还有猜疑，这都是人之常情。其实自无极入宫以来，我便猜到在她身边的宗月医生可能是你所办，但是今日我才冒昧打扰妹妹，我就是怕妹妹误会我对无极她还有什么别的心思。妹妹，你一定要收下，这是我的真心。听你说了这么多，你这如意我就收下了，你的道歉我也听到了，其他话不必讲了。妹妹，妹妹放心，你假扮宗月一事我绝对会替妹妹保密的。如今佛莲心愿已了，余生只会为玄机众生祈福，引导无边无际的苦难众生往生极乐世界。昨天佛莲找到我，把这个东西硬要交给我。他说玄机王室每个人都有一个相应的如意，他诚心把它交出来任我处置。他说的没错，在玄机若是他把这柄如意给你，就等同于把玄机王女的尊严和地位通通交付于你。你打算怎么处置？不如这样，我们把它典当了吧，给元宝买果子怎么样？是个好主意。嗯，应该值不少钱。你在小轮台有什么发现？凤玄还有一个姐姐名叫凤琪，就在她承继王位的前一年就突然死了。死因呢？
死因含糊不清。但据传闻说，凤琪、凤璇两姐妹自幼关系非常密切。在凤琪死的那一年，凤璇还因为伤心过度，一度要出家替姐姐超度冤魂。那我终于知道佛莲这一套哪学来的了，有其母必有其女啊。凤琪死后能够继承王位的当然只剩下凤璇，朝臣们自然百般请求他才登上王位。据传还给了凤琪最高规格的殡葬礼遇，身后事也办得妥妥当当。只是这个意思是死了。